你看到这远远的之字形山路的转弯，这是滇缅公路最险恶的地方，它就是从我站在这个位置直接落差有400公尺的深，这个公路就蜿蜒沿着山壁，都是360度的转弯，就这样攀岩而下，到底下你可以看到这个潺潺的流水，就是河谷的地方啊，你可以看沿路这个卡车啊，就这样沿着山路转弯盘旋而到对岸，对岸的地方你可以看到，你看这些公路上的车子必须走到这底下的河谷，然后到了河谷接着往我这边爬，就是最险峻的路段了，你看。所以他上山的车子有时候必须等下山的车子，然后等来等去一直蜿蜒，你看，你看到这边的山路，车子缓缓的前进，然后到山上这个公路的地方啊，这个滇缅公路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为了应付美军补给给中国的物资而所紧急筹建的，用很短的时间把它完成啊！你看，这是最险峻的这一段了。